给你这么大，你给我拎到最大看，再大，最小啊，最小。Welcome to my blog， 今天呢会带我妈去做牙齿，你的牙齿怎么？假牙松了。假牙松了，你有没有假牙？没有。来来看，看你牙齿慌不慌？一。OK， 今天呢我们就会去见 Doctor。 我应该是几年没有去见 Dentist 了啊，我牙齿还是很黄的。你都是假牙来的。你到底还剩几个真牙？两只剩牙了。哇，OK， 可是我妈的假牙呢，不能这么磨，不能在那里弄，做到不美，所以一直磨到她的牙肉，所以呢，她现在每一天吃的东西，只要是不硬的就好吃了。今天我就带我妈去做个假牙，然后我们也一起去看 check 一下我们的牙齿到底里面有没有生虫还是生白边呐。Anyway 啊，这个 doctor 我去了肯定是被骂了，因为之前呢每天叫我去，可是我都不得空嘛。啊，现在终于去了啊，请一请我的牙齿先，不然的话等下他一定骂我。不过要减少这个被骂的成分，所以呢弄干净自己的牙齿先。哇，这样多肮脏东西的。顺便介绍你们这个 Usmall 的水牙线呢，你看这个水牙线是不是很美嘞？极美啊！如果你们没有用水牙线的朋友呢，水牙线就是可以代替你的牙线，然后很容易就把你的牙齿中间的缝的全部肮脏东西给它冲出来。就这个 Usmall 的小云彩冲牙器呢，你看它的底座哦是可以这样子收纳的。你看，不要这样小哎，你带去旅行还是任何地方都非常的方便。然后它的整只东西哦，都可以浸在水里面都不是问题，完全防水。而且呢，它有三种的这个头啊，一个呢是给那种绑牙的朋友呢，前面有一个刷，你可以一边刷一边喷。另外一个就是给我们没有绑牙的朋友啊。还有一个呢，就是在这个储存箱里面，然后呢它前面就是这样子 plastic 的头。哇，有个储存箱真的很方便携带。说它的水流呢是利用超声波的技术，它可以很温柔的清洁我们牙垢中的残渣，还有智能的即时提醒，就是说冲牙两分钟它就会自动关闭了，还有三秒的渐强技术，水的力度会从弱然后慢慢变强，这样然后按摩这样，因为如果水太大力的话，你直接冲的时候一开始那一下是会感觉痛了吗？它这个是慢慢变强。然后它一共有4种 mode， massage mode， soft mode， normal mode， 还有 intense mode。 massage mode， soft mode， normal mode，还有 intense mode。 哇，好大呀，可以拿来玩射水枪了。首先它 massage mode 是比较轻柔一点啊，按摩你的牙龈这样爽爽飞天。 soft mode 就是比较轻的啦， normal mode 就是我们平常牙齿没有什么问题你都可以拿来用，那 intense mode 就是最强的啦。总之我用了一段时间，它是完全能够清洁你的牙缝里面的污垢啦。它洞呢是在这边开了，你可以加入 Usmall 的浓缩漱口水，这样子的话你每一次用完过后，你整个口腔就非常的清新凉爽，冰冰冷冷的感觉。然后它的 battery 是真的厉害，买一次可以用90天，然后它还有 IPX7 级的防水，你整个机身正下去水哦都不是问题。我是觉得不错啊，如果有兴趣可以点击下面那个 link 去购买啦，有 discount。 那我们 Casino 呢，那种小量的车啊就真的是好像不工作，看来我要加入 Domedo 跟阿雅的行列换行。OK， 我们到 Dr. K 啦，因为我们的网红朋友兼牙医嘛，你知道吗？只剩两颗真牙。OK， 现在我要去照 X-ray 一下。哇，很美嘞，哦 ，Dr. 凯啦，你的 clinic 很美嘞。哇，这边可以直接照 X-ray 了。哦 ，OK， 我的牙齿后面有两颗智慧牙是这样子躺着伸出来的，等下你们就看到了。专业啊，拜拜。X-ray room。等一下手好吗？哦，太快了。你是怎么煮饭的？妈，你 OK 给我观众看你没有牙齿的一面吗？啊，这就是 Dr. 凯啦。Hello。凯啦。OK 啦。OK 啦。都可以。
OK 啦。妈，小心啊！妈，小心啊！我妈紧张，怎样？怕吗？不怕了。下次到 Gladys。你中啊 ，OK， 要到我老婆，你小心啊，她那个牙齿哦，那边会卡一下，会有点痛了、哦，然后你 feel 到你的全身皮肤刺刺这样，看完，没有啦，骗她。Doctor 刚才看她 X-ray， 一看就懂，那个牙齿应该是要拔掉了。妈，你接下来会只剩下一颗牙齿。没有牙齿都不要紧的，有假牙，有束缚的假牙就可以了。假牙多久了？3年。摸它一段时间，就之前不管去回那边多少次，改多少次都是这样，所以啊，希望都得开了可以帮到我妈妈。我想够力量，有5个护士会有，还是大手术。看得到吗？会很暗吗？我开给你看啊。而且那个牙齿，它也是不稳的，就是明白，但是它会放多好，它也是，然后吃东西又一直咬这边，这边就弹上来，咬这边，这边就弹。不舒服哦，不舒服。所以呢，我妈呢就剩下2颗牙齿，说了之前有假牙呢，就这样勾着一个牙齿，然后整排。所以医生讲呢，它容易会让它那个真牙一直在晃，所以呢就会有摩擦这样。妈妈刚刚讲，你怎么不怕打针？我就讲啊，上次我是那种很怕怕的人嘛，我一直喊我怕，然后他讲你怕什么？我都打了。啊，这样厉害。我是整个牙龈啊，个哎，哇，这样厉害，没 feeling 的打针。OK， 来看一下我们 X-ray。骨头哦，本来要到这边的，可是因为萎缩了啊，萎缩就下到了这里吗？缩到下面。对，正常你看这里哈有黑影，就是代表着哈你的牙齿已经是坏死了。做这个怎样都好，都是要拿掉的。拿掉，拿掉，拿掉，做的一个整口假牙会比较稳一点点。看来是跑不掉吗？讲完全没有牙齿，好跟我讲还剩2粒啊，没什么差别。有什么差别了吗？是怕打针拔牙齿。你放心啊，我这么怕痛的人都可以。经过 Dr. Kaila 的分析过呢，我妈牙齿首先要来大概6次，要拔牙，拔了牙过后要等它修复1个月。因为她讲你拔了要树，然后土会崩嘛，所以你的肉要给它稳定了过后才可以开始拿模了过后要做 MMR 就类似这个东西，然后呢就要看牙齿，就要开始做假牙了，然后就 review。 我妈妈的牙齿问题现在她活到很不幸福，因为她一吃到鸡麻她就堵了，她一吃到花生啊硬的东西塞进了家里面就生气了，所以为了我妈心情好， Dr. Kaila 请你救救我妈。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可以啦，可以啦， OK 啦， Dr. Kaila。 OK， 我妈部分呢就是接下来应该是要开始这个拔牙做假一整套服务，所以妈加油啦。你的口的幸福就交给 Dr. Kaila。 OK， 现在到我了，我跟你们讲，我这边有2颗智慧牙，一个倒反来的，还有一个倒反来，人家要把倒反都可以啊。所以你看看嘛，你看我的智慧几厉害，你跳是怎么怪不得我这样聪明啊，跳太多了。 OK 啦，这个没有嘎叫啊，这个也没有嘎叫啊，应该是放我到棺材里。对，晚上没睡觉前坐在床前面祈祷。希望你不要出来。OK， 我要看你的牙齿，我没有认真看过你的牙齿。曾经何时，你的老婆会一路抹着大大的嘴巴让你看呢？来啊！哎，不会让我拍。OK， 那 Gladys 之前有在这边做过一个那个牙龈，所以是真的做到很好，都蛮干净的，这有点小小的。因为之前格莱蒂塞，他牙龈很长，然后呢牙齿感觉很小颗，哇，他做了过后完全没有流血，然后隔天就好，是真的惊艳到我。因为有些朋友他们割了过后变黑，真的是镭射到很美。OK， Dr. Kaila讲要帮他做一个电流测试，然后做了会怎样？他就是跑电流在你牙齿。因为有那种好像咬 ice cream 很大口，有点酸酸这样。哇！有的话哦，有的话是好事。哦，现在有这样的东西哦，就如果你的牙齿是坏死了的话，它就会 feel 不到电。对啊，我还真的没有看过。有看一下，看一下。有电。有啊，还没有做就有电。东西没有放进嘴巴就有电。怕死了这个人。怕什么啦？哎呀！
啊，开始啊，可以不要动它先啊。有吗？有吗？有电吗？还没开始，还没开始。有啊，爽吗？有电是好事。sorry， 是真的吗？有。OK。再加加。positive。没有事。哦，原来是这样啊！要中电一下，代表你健康。OK， 这个哇，什么呀？哇，原来已经有这样的技术了的 AI 啊。哇，直接这样子扫描就直接拿到你的牙齿的 3D， 这样厉害的，哇！原来已经需要这样，请问这台机器会贵吗？贵啊，贵过车啊，怪老味。好精准啊，这样厉害了，原来在，你这个机器可以借我吗？我要 scan 我整个人变一个 3D。这个机器真厉害，可以中大，你给我中到最大看，最大，再大，再大，再大，不能，不要挑战我，最小了，最小了，最小了，喂，你不要挑战，要玩了，要玩了，哎，黑黑的，妈呀，哎，没有啦，影子而已，哇，我拿这个咬，那个咬盒是哪一个咬盒？上下都在一起，你知道那咬盒？哦，哇。因为我们做牙齿，我们要面试的，你的牙齿是咬对的吗？哇，你这样掂一下，它就一个东西了。哦，怪不得这个美胸贵过两车啦。可以吗？你看它关节了。对对对。哇，直接就咬起来了哎，可以呢。哎，你 scan 在我手。开口啊。scan 在我手吗？scan 在我手吗？哦，你也是有智慧牙，一颗，这个不是啊，你有一小颗哎，这样小颗，所以真的有人没有智慧牙，所以你的智慧就这样，就是我，我是只有在，我只有我这边有一颗吧，都没有你，对，OK， 现在到我了，我不要变啊，应该是不要洗牙，我不要切，不要洗啊，不用紧，不用紧，可以，我师傅过来讲叫我去洗牙，真的吗？放血啊，放血，做血光之灾是吗？有啊，今天很多人来做这件事。我的牙齿很玻璃哦，那个看里面，哇，那个牙齿他讲他会清到很爽，他好像因为一颗一颗掉出来，通常给他叫 doctor 清，他讲他等下想要亲自清。OK， 我要洗我牙齿啊，很够力啊，我的后面真的是很够力。OK 啦，就不拍给你们看了。哎呦呦，这边呢也看不到。The mirror very hot on it. 洗干净了没有？哇！哇！我下面整个不一样哦，整个动去哦。哇 ！OK， 现在到我拿 3D scan 了，这个我很想看，因为我从来没有真正看过自己的牙齿的一个 3D。好，来开始喽。啊，这玩意可以 scan 吗？有智慧啊。你看哈，这个刚刚我跟你讲洗牙那边很难洗啊，这里你看到刚刚这边流血，嗯，会有黑色补牙，补牙很久以前补那个铁的补牙，啊，这就是你刚才很多牙结石的地方，刚刚洗完干净出来就这些，所以你看，因为这边呢，我们从旁边看哦，它比较凹下去，这里很容易卡食物的。我刚才讲说你要可能刷要刷进去里面一点。对，这个就是我的牙齿了，哇，厉害了，哇，干干，我要做美白牙齿了，开，开，看不到了。谢谢，谢谢导师凯拉 ，Thank you， 好，拜拜，拜拜。哇，我现在觉得我的牙齿完全下面哦是空到完了，很多空间了。对，所以水牙线是真的很重要啊，因为我有一些部分呢没有喷到，然后刚刚看了那 3D 牙也很清楚的看到我哪里要喷，所以还是如果前面有看到我介绍水牙线的，你们也可以去点击啊 link 去看看你们有没有需要啦。Anyway， 今天这个很让我留下深刻印象的就是有那个 3D 的 scan， 原来现在牙已经去了降了，是每一间都有吗？还是只有他这边？有 ，Anyway， 之前他们的店是在大马士，如果你们要过来，是可以找他。觉得他很专业，很齐全，蛮好玩一下。你一边给他弄牙齿，他嘴一直在讲，一直在讲。是啊，他直接弄牙齿，一直跟我讲故事，一直跟。他会分你的心，让你不怕。然后唱歌有听，唱歌，因为他刚刚在唱那个 Fifty Fifty 的那个。我一直跟他讲，没有用啊，我怕，没有用啊，没有用。蛮好玩的。OK 啦，今天的 vlog 就到这里先了。接下来我会持续 update 我妈，做那个假牙要去很多次，拜拜。